锣鼓喧天，加上祥狮炫瑞，为满百岁的光田医院举行盛大的庆生活动。尽管天空不作美，但还是不减医护人员的热情。副总统吴敦义也亲自到场，表示祝贺与肯定。我们所有在场的伙伴，都是对国家做出重大贡献，非常感谢大家照顾民众，推动社会福利，真正帮助了全民健保成为全球最高度肯定的又一项台湾之光。我是第三代的光田人，那从我阿公开始，民国二年就在沙鹿这个地区为乡民服务，那后来我爸爸就建立更庞大更多的科别来为乡里来服务啊，他们两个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一定要笃实关怀，那么注重伦理，那卓越又卓越，求进步，这就是我们光田一直的坚信的理念。所以我们到第三代来了，一样我们所有的光田人都在为乡民在服务。光田医院从民国两年成立到现在，刚好满100年。庆祝这个特别的日子，院方在弘光科技大学盛大举办一系列的活动，有结合异国风味的园游会，犒赏辛苦的员工，并精心规划运动会，邀请全台各地医疗界的好朋友一起活动筋骨，和警消大队同场较劲。哦，我们来参加环台的大队接力、大吉大利比赛，还有摇呼拉伸比赛。哇，我想这个光田一百真的是光田一百。非常盛大，我们真的很有荣幸来参加这么盛大的一个运动会节目啦，都是很好啦，这个节目创作做100周年都很好。在百周年院庆中，院方特别公开这100年眼镜的老照片，还安排多位穿着近百年护士服装展示，希望借由精彩的活动让大家一起回味光田百年来的成长和奉献。记者王生炫台中采访报道。